高龄90岁单身手老先生是婚姻北港的子弟，少年就到台北打拼，即摆事业成功，家庭圆满，要回报家乡。伊寄付180万买消防设备，消防局真感恩。 消防人员示范电动车导火时专用车卡的灭火装备，因为即马驶电动车应该是全世界趋势。是讲若无设置发生火灾，其实真危险，都需要这款器材。它的底盘下面来做这个水的一个防护，不要让它燃烧。专用灭火器是今年90岁单失手寄付的，另外还有一台8人座的车，总价才180万。 关键其实是由因某甲后生代表出声。那我爸爸从小就出生在北港，南公是架港的北港囡啊。他虽然早年就已经到台北去奋斗了，带动所有的云林的乡亲都到我们的故乡来，回馈我们的乡里，照顾我们的乡里，永远不要忘记这是我们的根。咱拢永远拢是北港囡啊。 另外，还有寄付看守的设备，消防局除了表示感谢以外，未来嘛打算要买相关的器材，和其他的消防分队增加婚林的消防量能。Hello， 我是郑雅芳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